横行霸道，鱼肉乡里唯我一方。如果不能严惩的话，百姓们可还有活路吗？老子生来就是跟人捣蛋的，这儿归我管。你答应给我做媳妇了？擦，不是。小心被他啃的，这儿都不是。本姑娘劣势小骨，他们还不是得乖乖听我的？准备好了，出发！走呀！每一个不法分子，要严厉打击，绝不姑息！叶小军，你混蛋！锋芒太露，势必遭劫。我也不能容忍，骑在头上拉屎撒尿。我看你还能猖獗多久？打死！哎呀，舒坦，你这叫买凶杀人！最好的办法，真的就是和叶小天联手了。此事啊，还得从长计议。有见地啊！这败家玩意儿，我就放弃了。我要杀了他，把叶小天那个王八蛋也给我救出来！谁给你的狗胆，放了王缓却肆无忌惮？拿人！哎，别往里塞了，别急了，再塞连个站的地儿都没了。